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。上周末领着孩子回娘家了，住了一个晚上，半夜起床上厕所时，忽然听到好几声剧烈的咳嗽声，起初以为是妈妈生病咳嗽，等我早上起床后问妈妈，她却说不是她咳嗽，而是隔壁侄子患上了甲流，最近总是听她咳个不停，仿佛肺都要给咳出来了，听着特别让人揪心。现在这种病毒很多人都中招了，反反复复的发烧、咳嗽，嗓子像刀子割一样疼，有时候咳嗽咳多了，头也特别的晕，特别的难受，而嗓子也会特别的痛，说话的声音都完全的变了。这种症状不是一天两天就能好的，有可能坚持1个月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方法，这个方法能够润肺止咳，连续吃上3天，不仅喉咙非常的舒服，而且咳嗽也慢慢的好了，停止了。全家老小都能喝，还能够排出体内的湿毒，口感也特别的香甜美味，它被称为止咳第1名，只需要放锅里煮一煮，就能够轻松排出黄龙痰，喉咙不干也不痒，本人清澈有效。首先准备2个薄芪，也就是马蹄，大颗的2颗，小颗的3颗、4颗、5颗都可以。薄芪这种天然的润喉食材令人惊叹不已，它可以直接生吃当做水果，也可以煮着吃，煲汤喝。它是一种生长在水田中的蔬菜，质地饱满、清脆、多汁。很多人在冬天都容易感染感冒、咳嗽、嗓子疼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新鲜的薄芪来搭配它一起煮水，这样既能够润喉，又能够缓解咳嗽。我是经过亲身测试验证有效才分享给大家的。薄芪煮出来之后清甜爽口，能够很好的润喉和止咳，原因是薄芪含有的莲叶质在口腔、咽喉部位形成一层保护膜，从而起到很好的滋润喉咙、缓解咳嗽的作用。此外，薄芪中还富含一种叫做薄芪因的抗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抑制金黄色葡萄球菌、大肠杆菌等病菌生长，对于呼吸道感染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薄芪去皮后，我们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切一小块生姜，不用去皮，清洗干净直接切。生姜在中医宝库中有另一大功效的温肺化痰、缓解咳嗽的作用。对于风寒引起的咳嗽，生姜能起着温肺部的作用，化解寒痰，从而有效的缓解咳嗽症状。无论是单独食用还是与其他食材搭配，都能起到非常好的止咳化痰效果。尤其是在寒冷的季节，我们经常可以用它来泡一杯姜茶，搭配一点红糖，不仅能够驱寒保暖，还能够为我们的健康保驾护航。也能够用生姜水来泡脚，起到非常好的温暖身体的作用，驱除体内的寒湿。生姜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，1小块就够了。接下来再准备1个苹果，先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。医生经常说，每天1个苹果，医生就能远离我。这句话足以证明苹果的高营养价值。冬天干燥和寒冷容易导致人们感冒咳嗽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尝试用苹果煮汤喝，不仅能够润肺化痰，还能增强身体免疫力，有效的预防感冒。苹果含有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K、钾和纤维素等，对促进健康、预防疾病都起有重要的作用。苹果中的果胶和膳食纤维都有助于调节肠道功能，缓解便秘，同时也能降低血糖和胆固醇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
此外，苹果还具有很好的抗氧化、抗炎和抗菌等多种生物活性作用，对身体健康有一定的作用哦。苹果的搭配有很多，能够搭配雪梨或银耳、山药都可以一起煮汤，都具有非常好的润肺、养颜、滋阴、化痰的作用。将苹果煮一煮，里面的果胶得到了软化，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营养物质更加的丰富，能够增强润肺化痰的效果。苹果富含的维生素 C 和纤维素有助于抵抗自由基的侵害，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能够使我们的肌肤光滑有弹性。平时我们在煲汤的时候加上一小块苹果，能使汤的味道更清甜，还能够使营养更丰富，让我们吸收更丰富的营养物质，使身体更健康。苹果的话不用去皮，清洗干净，切出来一小半，把苹果心、苹果核给它去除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块状。接着准备10克的百合。百合是一种天然的滋补食材，百合富含钾、镁、磷等矿物质，具有维持电解质平衡、保持神经和肌肉正常功能。用百合搭配苹果，既能够清肺、润肺，又能够止咳、化痰，非常适合全家老小吃。百合的鲜品含有连叶质，具有很好的润燥和清热的作用。中医用它治疗肺燥或者是肺热、咳嗽、咳黄痰等症状。另外，很多女性都非常爱吃这种食物，它具有很好的滋阴润肺的效果。百合中含有的连叶质和多种维生素具有很好的健胃、养肺的作用，美容养颜、镇咳祛痰、养心安神，所以它是一种非常不错的养生食材。我们用清水稍微淘洗一下，如果有时间的朋友可以让它浸泡一会儿，没有时间的朋友清洗干净就可以加入锅中啦。再把其他的食材也加进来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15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加入一小块的红糖，给它搅拌融化，就可以装碗开吃啦。这款汤对于润肺、止咳化痰、养肺有一定的作用，特别是冬天，不管是老人孩子感冒啦，都非常的难受，所以我们隔三差五的给家人煮来喝，能够起到一定的防御作用，还能抵御咳嗽和感冒的侵袭，对于肺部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养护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